足哥说电影，包你能听懂。今儿给大伙聊一部韩国的犯罪片《黄海》。影片一开场，嗜赌成性、逢赌必输，而且死不悔改的犀利哥正在打麻将。在放了一晚上炮之后啊，犀利哥灰头土脸的走出了麻将馆，然后开着出租车在街上到处下血目。第二天的一早，当犀利哥正在睡觉的时候，和蔼可亲的背头哥过来逼债了。背头哥说：“你还欠我60000块钱呢，难不成你还指望打麻将还？做人必须走正道，合理合法赚钞票。天上不会掉馅饼，你能不能行一行啊？我们放高利贷的整天也挺累的，咱们都理解万岁。你再不给我踏踏实实的干，我就让你领盒饭。”由于老婆去韩国之后，就像肉包子打狗，再也没了音信。犀利哥是非常的郁闷。转过天，胡子叔找到了犀利哥。胡子叔说：“你为了让你老婆去韩国，借了60000块钱，到现在还没还吧？就凭你现在每天挣那点钱呢，这辈子你也还不完。我听说你骁勇善战的，我这儿有一活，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干。你只要去韩国替我杀个人，我就给你6万，而且你还可以顺便去找找你老婆。”这不是一举两得吗？转场之后，犀利哥回家看自己的女儿。他妈咪说：“你老婆是不是还没信儿？”那女人一看面相就不是什么好玩意儿，虎眼鹰鼻薄嘴唇，肯定不是正经人。经过一晚上的深思熟虑，最后犀利哥孤注一掷，打算豁出去了。胡子叔把目标人物龙套书的资料和存折交给了犀利哥，说只有顺利完成任务，我才能告诉你存折的密码。而且你干掉那孙子之后，必须带回来他的大拇手指头。转场之后，犀利哥乘船偷渡到了韩国。蛇头说10天之后归程啊，如果错过的话，你就只能在这儿当流浪汉的死命党。犀利哥来到龙套书家一看呢，发现这里防范的相当严密，没有钥匙根本进不去。经过几天的踩点啊，犀利哥终于摸清了龙套书的规律。在这个过程中啊，犀利哥抽空啊开始寻找自己的老婆大胸妹，最后通过跟大胸妹开过车的毛蛋叔辗转找到了自己老婆的出租屋。可当他走进房间一看呢，发现是人去屋空，大胸妹早就不知所踪了。到了后半夜，犀利哥认为时机已经成熟了，准备马上行动要了龙套叔的命。可当他刚来到龙套叔的家呀，突然发现龙套叔的司机已经提前把龙套叔给杀了。司机一看被犀利哥发现了，那能干？两人当时就展开了混战。犀利哥虽然打麻将总放炮，但打架却真是有一套，时间不大司机就挂。犀利哥这边刚切掉龙套叔的手指头，警察就赶到了。犀利哥就是犀利哥呀，虽然警察前后包抄，最后犀利哥还是撒丫子撩了。这警察们也是笨蛋，根本不知道犀利哥平时吃几碗干饭，最后不仅人没抓住，还损失了好几辆公共财物。由于耽误了时间呢，犀利哥不仅没能赶上回程的船，而且连胡子叔那些人呢也全都联系不上。这个时候犀利哥才意识到自己上了胡子叔那孙子当，卸磨杀驴。犀利哥此时的心情是悲愤之极啊。转场之后，黑帮老大面瘫叔看着电视上龙套叔的死讯呢，禁不住露出了会心的微笑。原来这个龙套叔是面瘫叔的弟弟，因为给哥哥戴了绿帽，因此才被面瘫叔雇人给干掉。面瘫叔跟手下大耳哥说，现场有一目击证人跑，务必把那孙子给我找到并且干掉。犀利哥人虽然跑了，但他的相貌却被摄像头给捕捉到了。韩国警方迅速召集人马，在各条道路上设置关卡，准备活捉犀利哥。哎呀，这警察之弱智真让俗哥醉得不省人事了。没过几招，这帮笨蛋不仅又让犀利哥撒丫子撩了，而且还开枪让自己的一个同事报了销了。哎呀，你这是人遛狗还是狗遛人呢？一群饭桶窝囊废，我也是醉了。现在的情况已经非常清楚了，想抓犀利哥的不仅有警方还有黑帮。此时的犀利哥恐怕还没意识到自己已经成了炙手可热的香饽饽。面瘫叔说，杀人放火毁尸灭迹可是咱看门的手艺，一个穷屌丝都抓不到，岂不让同行们耻笑？你让黑手党怎么看？你让山口组怎么看？以后我那老大还干不干了？要说这黑社会办事就是干脆利落，凡是跟犀利哥有过拐弯抹角联系的，有一个算一个，通通不放过。这俗话说，要想得到情报就必须下目标。经过辣椒水老虎凳的严刑逼供，大眼哥终于掌握了第一手资料。大眼哥说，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呢，这事儿是延吉的胡子叔干。面瘫叔说，那你带人赶快过去，能抓就抓，不能抓就杀。转场之后，大眼哥带着手下马不停蹄地来到延吉。大眼哥带人刚准备给胡子叔来一突然袭击啊，没想到胡子叔早有防备了，反倒把他们一个个都懵逼了。大眼哥一看胡子叔这硬朗的作风，当时就吓懵了，心想这可真是路见不平一声吼，强中自有强中手，砍人就像切西瓜，吓得浑身直发抖。转场之后，胡子叔压着大眼哥来到了韩国，开始了跟面瘫叔的谈判。两人见面之后，很快就达成了协议，面瘫叔出钱，胡子叔出力，两人是沆瀣一气，准备把犀利哥置于死地。犀利哥通过打火机上的线索，终于找到了胡子叔的一个马仔。他通过马仔拿到钱之后，便打算偷渡回国，让胡子叔领盒饭。但他的行迹很快就被胡子叔给发现了。当犀利哥来到码头之后，立马就发现事情不太妙，意识到可能是中了胡子叔的圈套。接下来是一场激情四射的动作戏。犀利哥之牛掰简直就是一夫当关万夫莫开。胡子叔虽然不是人，但犀利哥已成神呐。紧接着，胡子叔和犀利哥开始飙车了。不过你们不要想多了，这场戏的确是名副其实的开汽车。
一个跑得香汗淋漓，一个追得比猴都急，两人是一路斜行上下追，好似鸳鸯翩翩飞啊！看看我们的犀利哥再一次成功的逃脱了。而面瘫叔那边啊，早就想除掉胡子叔这个心腹大患，于是便派人搞暗算，可没想到胡子叔骁勇善战的，派去的人全都是人和犯。胡子叔笑傲江湖几十年，哪吃过这种亏啊？拎着斧子就去找面瘫叔算账。胡子叔这把大斧子一抡呢，堪比当年的程咬金，嘁里咔嚓把面瘫叔的手下全给杀了。面瘫叔一看，就吓得当下就是猛地一颤。随后胡子叔带着面瘫叔回家拿钱，面瘫叔一看再不跑肯定是凶多吉少，于是二话不说就跳了车。接下来是两位黑帮老大的混战，面瘫叔由于长期不锻炼呢，很快就领了盒饭，而胡子叔由于伤势过重，开车往前走了没多远也丧了命了。只有我们神一般的犀利哥撑到了最后，由于大兄妹被毛蛋叔所杀呀，犀利哥只好带着老婆的骨灰回家。可船开到半路啊，犀利哥由于失血过多彻底扛不住，开船的王大爷一看，这当下就是猛的一颤，心想这可是命案啊，这要是让警察发现呢，可就彻底完蛋了。老爷子这一着急啊，于是便把犀利哥连同骨灰一起扔到海里喂了鱼了。看完这整部影片呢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惊嘛，做人一定要端正，不义之财可别碰，你杀我来我杀你，最后全都丢了命。